你要选这个吗？嗯？喂，你想什么呢？你选这个吗？主人，那家伙又来电话了。你在干嘛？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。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。馋猫，等你们喝的肚皮撑得圆滚滚，走不动路了，我就把你们全都抓起来。